原来朋友才是疲惫的生活压力下陪你疯狂的解药。我们总羡慕汤姆和杰瑞的相爱相杀，却忽略了汤姆身边那群被误解的狐朋狗友。在女主人眼里，布奇和伙伴们就是不折不扣的坏朋友，他们不务正业，不抓老鼠，整天拉着汤姆混日子。小时候看只觉得这群猫贪玩捣蛋，可历经生活搓磨后才懂，这短暂的肆意狂欢才是我们疲惫生活中唯一的喘息时刻。因为我们一直充满压力，日复一日工作，时刻被生活挑衅，频繁被压力戏耍，每天都过得紧绷又狼狈。所有人都要你尽职尽责，却没人在意你累不累，开不开心。只有损友，他不追问工作的进度，也不催促你努力变强，只在你累的时候说一句走，带你去潇洒。汤姆和布奇完美复刻了成年人最想拥有的神仙友谊，互怼互坑，互相调侃。当你被生活揍得垂头丧气，满心委屈时，不用伪装坚强跟朋友吐槽，他永远会第一时间陪你，拉着你一起放空胡闹，将坏情绪一一消解。毕竟成年人的世界太功利了，交朋友先看价值，相处先权衡利弊。可汤姆和布奇的友谊剥离了所有世俗标准，这种不问结果只懂陪伴的情谊，恰恰是治愈生活疲惫的最好良药。其实人生最幸运的事儿就是拥有一段不必小心翼翼的友谊。俗话说，一个人的疯是孤独，两个人的疯却是解药。如果说汤姆和布奇的友谊是普通人平淡生活里的温暖慰藉，那赛车总动员里麦昆和板牙的情谊就是打破世俗偏见，跨越身份差距的极致温柔。 Everybody fights now and then, especially best friends. I'm gonna make a fast. No fight more important than friendship. Never find a friend, find a treasure. 光芒万丈的顶级赛车闪电麦昆，没想到最好的挚友会是略显笨拙的拖车板牙。两人初识时反差巨大，麦昆打心底里嫌弃板牙的平凡，甚至不屑与他为伍。可友谊从不是实力的匹配，身份的对等，而是灵魂的契合，真心的相待。板牙或许没有耀眼的光环，也没有过人的天赋，但他见过麦昆狼狈的样子，见过他冲动莽撞、犯错受挫的模样，却从未有过半分嫌弃。在所有人都追捧麦昆的辉煌时，只有他希望他快乐自在。 You really didn't have a choice. Mater didn't get to say goodbye. Goodbye! Okay, I'm good. 被困在温泉小镇的麦昆第一次学会慢下来，感受生活本该有的温柔。蜕变后的麦昆也彻底打破了世俗的偏见，不再执着于夺冠，懂得了远比荣誉更珍贵的情谊。哪怕后来麦昆仍是赛车冠军，但板牙的友谊他从不放弃。所以，我们这一生会遇见形形色色的人，有人因为你的风光靠近你，有人因为你的低谷远离你。太多关系始于利益，终于算计。可真正的朋友从来不会因为你平凡普通就疏远你，就像麦昆和板牙跨越阶层与差距，真心相待。所以朋友从不是锦上添花的点缀，而是疲惫生活里的专属良药。人生本是一场独行的旅途，我们都在风雨里独自赶路，默默扛下所有。幸运的是，总有人穿越人海为你而来，接纳你的不完美，治愈你的疲惫与心酸，不问前程，只伴朝夕。